过来消息哦，过来看台南市南区的万里昨暗头啊，因为落大水雨，淹水20公分悬。后来才发现讲是因为帮市政府做中华厂商哦，甲扣水池的进水口拆掉的，才会积水。地政局嘛表示讲，已经要求厂商得爱一户一户来调查，嘛爱负责赔偿。 3号下晡开始降雨，无到半点钟的时间，万里地区新公一街周边是已经淹水，积水上悬，一度是达到20外公分，超过半个人啊才能悬。民众出去拢有问题，并且这个地区已经有3、4天无发生过淹水。几十冬来唔捌啦，早啊半点钟尔，就冲入去到内底。现在到较大前面了，门口到就升咧。都把伊也先动起来，对，那就是无评估涨雨会遐济，对，用。 水冲来透袂有，积水。公部门赶紧到场，紧急拍掉地用柱的挡水墙了后，积水是渐渐啊退去。对不对？那其实因为这个工程的问题，一个小缺失，它马上去改善了之后，其实水就马上退了。问题就出伫这处挡水墙，原来当地正伫进行市地中划，特别计划打造3座地用池，其中1座地用池的径流上限甲1流的设施。 需要时间来挡水，虽然有流通水断面，已经完工的抽水站是已经启动抽水，但是嘛是未赴排抽，无法度应对短时间强降雨的威力。这个正在做结构体打底的一个工程，短时间降雨呢，让这个排水一时宣泄不及，厘清淹水的原因。那同时呢，也会追究这个厂商的责任。那如果有必要的话呢，对居民我们会予以赔偿。 万里地区3号落雨，对4点外开始，3点钟内累积的雨量73毫米，都惊后续的大雨警报又过来。临时挡水墙先拍掉，抽水机嘛就位。经验所来看待，公司新闻郑云南报道。